云林县斗六市八德生命园区附近的平交道，昨天晚间将近7点时发生火车与机车骑士擦撞的事故，一名年约50岁的骑士当场死亡。本局相关救灾单位到达现场以后，在火车的车头发现有一部机车，那后续在南向的40公尺的一个平交道旁边有发现伤者一名，头颅破裂，明显死亡，年约50岁。事件是发生在昨天晚间将近7点，台铁南下区间车2213车次列车在行经东正线达丰厂前平交道，撞上了疑似违规闯越平交道的一部机车。台铁紧急通报处理，区间车上约有上百名旅客被迫卡在途中。台铁调度3267次区间车接驳，消防局巡线在靠近文化路水沟发现年约50岁的男性机车骑士已经明显死亡。车上旅客安排由3267次区间车来接驳，林内到斗六间改以西正线单线双向行车。记者王威雄、沙燕琪、钟建刚综合报道。